作佛事，生我国者，所需饮食、衣服、种种工具，随意即之，无不满悦。我们看念老的注解啊，这一段容易懂，是我们日常生活在这个时间呢，为日常这些琐碎的事情要费很多心思，要费很多时间啊，没有法子离开的。阿弥陀佛想到了，到极乐世界了，给我们一切方便啊，所以随意即止，想什么什么就现前啊，不需要一点操心，这得大自在啊。需不需要储藏呢？不需要啊，用过了不要了，就不见了，就没有了啊。需要用的时候想什么什么就来了。这真叫得大自在啊。啊，看念老的注解，右面经文第37，衣舍自知云：饮食衣服见诵矣。啊，这是说经文的来由都有根据的。种种共聚这一句唐译的，又汉译第23愿说：我国诸菩萨于饭食在七宝钵中生自然百味饭食在前，食已吃完了，不但啊，这个空钵啊，自然就不见了。那所以也不要用洗地方去洗洗刷，也不需要找个地方去放着放它，啊，它就没有了。要用的时候它就来了，不用的时候就不见了。这个道理我们世界的科学家知道，知道有这种可能，但是不知道用什么方法才能做到啊，这就是能量跟质量的转变。能量在宇宙当中遍满一切时一切处，取之不尽，用之不竭。物质是能量变的，我需要了就变现出来，我受用，用完了回归能量，没有了啊，能与量的转变。科学家知道这个有这个可能，但是不知道怎么做法。那么从这个地方看呢，极乐世界的科学比我们进步，
啊，我们这里做不到的，他那儿可以做到。确确实实，所有一切物质现象随心所欲。啊，住的房子，想大它就大一点，想小就小一点，想什么样子它就变什么样子，不要了就没有了。一点都不碍事，无疑第十四愿跟这个讲的相同。又为一第三十八愿里面说，过中天人余得衣服随念皆知，二如佛所赞，应发妙福，自然在身。有求才逢导然，晚着者不取正觉。衣服不需要裁缝，他也不会肮脏啊，所以也用不着洗衣服。洗衣服也是很麻烦的一桩事情啊。现在虽然用机器，比过去人工要进步多了，可是机器也很麻烦啊，总是不能尽如人意。极乐世界这桩事情解决了，确实尽如人意啊，四意得意，四时得时。精进备极无以闻矣，完备汇集五种译本的文字，戒尘这一愿叫衣食自知愿，戒得好，如慧疏舍为一本，佛本何故信此愿？阿弥陀佛，他本着什么的意思发这个愿？那四十八愿是他发的。这经上说的，见惑国土，我们相信这些事情不仅仅是这个地球上有，设方诸佛刹土有这些衣食住行的事情一定不少啊，很多，这众生没福啊。啊，为一时故，苦以万般，四时不宁处啊，一生疲贪求，是吧？其实疲劳贪求啊，这是阿弥陀佛的慈悲啊，众生为衣食住行造不少业，下面就给我们点出来了啊，何况何下上数千生命，这就是种植粮食。你看现在用农药
用化肥，杀的这些小虫不止数千了，大量的杀生了啊！但是虫害虫是杀了，益虫也杀了，粮食虽然多收了一些了，粮食里面带的有毒素，人要是常常吃这种食物，慢慢的就变成病毒啊。所以经上讲啊，饮苦食毒，我们现在看到啊，在没有发明农药之前没有感觉，现在看到农夫都用农药，都用化肥，看到这句经文感触很深啊。或中或是锅，大的锅就顶啊，或是没有腿的顶，是有三个足，没有足的称呼锅里头，大锅杀无数蚕子，这是取丝，取蚕丝，杀多少蚕子？啊，这一件丝绸的衣服，多少蚕丝编织成就的？前面讲吃的，这里讲穿的。每一天吃的穿的都跟众生结多少缘仇，佛菩萨知道啊，非常可怕啊！一直沉迷无涯了，受苦无穷啊，这是人间相啊，佛看得很清楚啊。是故愿意啊，阿弥陀佛发的大愿，我土深重，西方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的净土，这里面所住的深重，只要是往生极乐世界都称为深重。为什么？下下品往生，生到极乐世界，花开见佛，都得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加持。我们前面念过第二十愿里头，做阿惟越智菩萨，阿惟越智菩萨是化身菩萨，所以叫深重啊。不单同居土啊，这个十报土深重，方便土也是深重，同居土还是称深重。我们对这些事实真相搞清楚搞明白了，然后真正觉悟了，明白了这个地方非去不可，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就成佛了，就成菩萨了，一生就办成了。这是净宗的殊胜，所以阿弥陀佛
被一切诸佛尊称为光中极尊、佛中之王。其他诸佛如来没想到的，阿弥陀佛全想到了。那他怎么想到的？他是用无界的时间，去观光考察，一切诸佛刹土，他都去了。取长舍短，诸佛刹土里面好的他去了，不好的他都不要。所以极乐世界就胜过一切诸佛刹土啊。建立干什么？为戒引有缘众生，成就有缘众生。什么叫有缘众生？能相信有极乐世界，极乐世界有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四十八愿帮助一切苦难众生。上面到等觉菩萨，下面到地狱众生，只要你能信能愿，一向念佛，往生净土，你就能成就了。这叫有缘众生。于是我们就晓得了，世尊千经万论，终极的目标是什么？度了千经万论，对于佛说这个法门，你信心十足。如果对经教不够透彻，你听了这个法门还有怀疑，怀疑就不能往生。啊，真正相信，没有怀疑，决定得生。所以，善导大师为我们说，诸佛所以心出世，唯摄弥陀本愿海。你要不把它看清楚了，看明白了，一切诸佛出现在世间为的什么？真的就是为说这部经，就是教导我们信愿持名，一向转念，往生做佛去了。佛度众生的目的达到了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